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蒂斯斯，古典乐不难懂，听我讲就对了。上一期我们一起盘点了神童莫扎特的逆天神迹，这一期我们一起来看看全技能天才创造的音乐究竟有多神。很多人喜欢把贝多芬和莫扎特放在一起比较，两人同属维也纳古典乐派的佼佼者，而且贝多芬的父亲也是以莫扎特的标准来培养贝多芬的。有一种比较贴切的说法，贝多芬的音乐是人像神展现人类的音乐，而莫扎特音乐则是神借由人之手演奏他自己的音乐。还记得吧，莫扎特作曲那快的就像听写一样，但并不是因为他写得快才是神童，也不是因为他记忆力好才是神童，而是因为音乐最基本也是最重要的功能，好听，实在是太好听了，而且首首是爆款。听莫扎特的音乐很容易让人联想到锦衣玉食、高贵典雅、博学多才的翩翩公子形象，但事实上除了早期被皇室包养的日子过得稍微潇洒了一点，莫扎特的后半辈子都过得非常狼狈。注意啊，他的后半辈子是从20多岁就开始算的，比我们印象中苦大仇深的贝多芬还要惨，比现在20多岁青年996的福报还要惨。这个我们在前几期视频也有聊到过，没有看过的朋友可以点评论里的链接观看。但我们听莫扎特的音乐，里面展现出来的永远是一种孩童般的纯真，让我们感觉世界如此美好，听着心情愉悦，旋律朗朗上口，好听到洗脑的程度，一听就不会忘记。莫扎特的音乐不仅没有那种故作深沉的晦涩和做作，而且他常常用最简单的旋律写出最动听的音乐，简单但不庸俗。仔细研究他的流行金曲，就会发现里面所体现出来的作曲技巧、音乐理念以及种种都是那么的恰到好处，一个音不多，一个音不少，莫得改。就是一个大写的牛字。除了好听，让我们也从专业的音乐角度来看看他的作品到底有多牛。首先，他非常牛逼地创造了协奏曲的 SOP， 就是协奏曲的创作套路。他的专业名词叫奏鸣曲式，就是创作协奏曲的基本结构形式。这个形式有多牛呢？神奇到几乎完美。只要你有好的旋律填进去，保证写一首火一首。要知道，协奏曲其实是很难写好的，他要求独奏和乐队之间，也就是一个人和一堆人之间有一个完美的平衡。这不仅需要你有高超的作曲技巧，还得是一个杰出的演奏家，缺一不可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常听到的都是钢琴协奏曲、小提琴协奏曲，因为会这两种乐器的人多嘛。再来看看莫扎特写的协奏曲，长笛、单簧管、双簧管、圆号、小号、长号等等等等，他几乎把能写的乐器全都写了一个遍，这真是太夸张了。现在这些冷门乐器的演奏者能站上独奏者的舞台，还真得感谢莫扎特。协奏曲不好写，那不是说我个人觉得不好写，那是经过权威认证的，连肖邦都翻过车。说起肖邦，他的钢琴水平肯定没话说，但他写的协奏曲的乐队部分简直没法听，原谱是根本没法演奏的，还是多亏了另一位作曲家伯辽兹给他重新写了和声，才勉强可以演奏。莫扎特创造的第二个神迹，就是凭一己之力扩充了歌剧的题材。要知道，莫扎特以前的歌剧就跟八股文差不多，都是一些上帝啊、神啊、英雄啊，或者经典悲剧，空洞且无聊。而有了莫扎特的时代就不一样了，他短短的一生却创作了22部歌剧，内容题材广泛有趣，把市井百态的日常、荒诞不经的故事和滑稽幽默的趣闻统统搬上了舞台，以最受人喜爱、最接地气的故事诠释他心中的大爱主题，也就是他所说的 German Virtue。 而且他还使用他极高的语言天赋，一举打破了当时意大利歌剧的垄断，创作了一系列杰出的德语歌剧，占领市场。换歌剧语言可不仅仅是翻译一下那么简单，就像大家知道，很多翻唱外语歌剧都是要重新填词的，而歌剧还要考虑到剧情、音乐要表达的情感等等等等。歌剧诞生了这么多年，能够多语言系统随意切换的，天上地下水里全算上，也只有莫扎特一人。好了，关于莫扎特我们就先聊到这里了，再聊下去我真的是想转行了。
不过我发自内心的在这一个有意义的日子里想真心感谢一下莫扎特，你的音乐真是太好听了，你真是太神了。下一期我们来盘点一下电影中的柴可夫斯基小提琴协奏曲，来看看好的有多好，差的有多差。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或者想法，都可以在评论里给我留言。希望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订阅点赞，一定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期节目